那个传的是什么东西？那个传的是这里的位置，对不对？我是如果那样的话是传这两个位置，对不对？好，如果这样的话，我那边收到的时候，我 A 收到的是 A 代表是这个字串 ，B 代表是这个字串 ，OK， 我可以那样做，但是那样做的时候，我必须做什么事情？我必须要把这两个字串真正内容把它给互掉，对不对？可不可以这样做？可以，那还是会得到一些结果，但是那个是不是不需要？我是不是互掉这两个东西就好了 ？OK， 你如果互掉这两个，那是不一样的意义。那时候那边里头刷完那边就真的要去 copy 那些东西了。好，所以怎么办？这个地方不要传这样子，你要传什么？是不是传这一个的位置，对不对？这是一个字串嘛 ？OK， 好，就是你要传的是那个 array 的，就是那个 array 的那一个。我现在 LPDR， 假设我 LPDRJ 是这一个 ，LPDRJ 加是这个，我要的是这个位置跟这个位置要传过去，对不对？那传这两个位置怎么表示？一样，这是类似的。给它加一个这个。好，你这样看啊 ，LPDRJ 是一个 pointer，OK。那 LPDRJ 这个 pointer 就是这个是一个字串嘛，就是你那个如果是 Jack 的话，就是 Jack 的位置嘛。那你要传的是那个 array 那个位置，你就应该要，是不是要再加上一个这个东西，就这个阵列的那个位置，而不是这个阵列那个 element 阵列里面那个元素的那个位置，而不是那个内容。如果你直接写那个阵列括弧，那个就是它的内容嘛，对不对？ OK， 那我现在要的是那个阵列的那个元素的位置，我就要加上这个。那是不是跟之前我们讲那个 swap 那个例子很像，对不对？因为它传 integer A 跟 B， 直接画 swap A B 的话，丢过去的是什么？是 A 跟 B 的内容嘛，对不对？所以我如果没有放这个，我丢过去的是 LPDRJ 这两个都是那个 pointer， 都是那个 Jack 跟 Apple 的。 但是我要的是应该是传 array 那一边的那个位置，所以我就要加上这两个，就类似回过来去 check 一下我们之前讲的那个 swap AB 那个例子。那你要改变它的时候，就是 A 跟 B 全部都加上一个位置的符号。好，那接收的时候就加上一个 star， 对不对？那现在不一样的是，接收的时候这够不够？不行，因为这边事实上传过去的是 pointer。 好，就是那个 array 的那个 pointer array 的位置，所以相当是要 pointer to pointer， 所以这边收的你就要掐 star b，OK， 你要收到两个那种 pointer 是 array of pointer 的位置 ，OK， 回过头来这边讲就是你要送的是。 假设你这两个要做 swap 的话，你要做的事情是把这个的位置跟这个的位置丢过去 ，OK， 好，那这个的位置，因为它是 array of pointer， 所以这个位置就是 pointer to， 就是这是一种 pointer 嘛 ，pointer 到这个地方，这本身是一个 pointer， 所以它是宣告的形态 ，LPDR 这种 star。那同样的道理，你要 swap 这两个东西的话，你就是必须宣告这里。 swap， 然后下 star A， 下 star B。OK， 就花一点时间把它给弄清楚，真的可以给你保证，就是 pointer to pointer， 你就问，一本在工作的一些人，有些可能已经都会混掉了，或者是一些高年级的。 他连那个 swap A B 那个都可能会出问题啊。如果说在 swap 那个像这样 pointer 啊，就
就是一个 point array 的那个刷动作，你这边宣告的是像这样，就 char star star char star star b。好，OK， 好，所以这里我们要做的事情就是像这样，啊，就是你这边就可以收烂。那当然，你收烂，像这个 line number 这边，你要传给他的时候，啊，就是传了一个阵列，然后传给他说这个阵列多少个元素。那这个我们后面还会再讲，就是比方说系统它有一些标准的 sort 的函式，叫 qsort， 或者是 merge sort。那一个 sort 的函式要 sort 的东西，有些时候你要 sort 的整数，有些时候你要 sort 的字串。你想想看，那这个地方。我如果是 sort 的字串的时候，我这边用的是 string compare， 对不对？那如果是 sort 整数的话，我这边就不是 string compare， 就是我不同的应用，我可能这个地方是不是写法要不一样，对不对？好，那在这种情况之下，我们有些时候我们在设计一个 library 设计函式的时候，我就会想说，你怎么 sort 一个东西，就你怎么去比较一个东西，这个把它变成一个函式。OK， 我这个地方不要叫做 compare， 不叫 string compare， 我这边写一个 compare。那这个 compare 到底代表着是字串比较呢，还是整数比较呢？这件事情到底怎么比较呢？我们可以把这个东西放在函式里头。那在 C 的函式呼叫里头，它提供一个蛮 powerful 的一个比较进阶的，它是可以做function的 shipping， 它可以把一个函式指标传到另外一个函式里头。就是说，我现在到底要怎么比，外面的决定。我收烂只是一个方法，我就是这边就照这样的做。那到底你要怎么比较这两个东西呢？你告诉我，你自己做，不是你告诉我，就你自己做，你就把这个 com 传进来 ，OK， 好，那由外面去做这个比较。那这个我们会在后头再讲，这个大概是先提一下，好，好。好，我们接下来就把这些大概的 code 写一下。好，例如我们像这样的一个问题，我们经常会需要是你要受的一个东西，通常都是受档案嘛，所以大概都会用 fopen。注脚已经有给大家了，比方说，我宣告一个坏，你要开档的话，我们通常都会宣告坏。你宣告一个坏的，OK， 那么宣告坏要用它的话，你需要做 open，fd 等于 fopen。例如，我现在要 open 的话是从我们的 command argument 里头来，我要 open 哪一个坏，在执行的时候要指定。假设我 argument 1就是，那么 fopen 它是比较高阶的一种的 open。open 后面我们看，还有叫直接就叫 open， 不叫 fopen。那 fopen 开启一个档案以后，你在开启的时候，你必须指定说我用途是什么啊？那我目前大概都是，比方说我们现在这几个例子都是围读，就是你开档目的要读，要读，那你就写一个 r， 开档的时候给它一个参数是 r，OK。
那开完档以后，你会做一些 checking， 就是 if sd 等于 null， 你就会 in printf stderr open where， 例如这样点点点，对，直接出来了。好，我们一旦开完档案以后，接下来我们常用的一个函式，就是用来读档的，一行一行档的，叫做 fgetS。那像我们现在要做这样的事情，通常我们会先宣告一个 line buffer， 这是一个字串，比方说 max_line 1024，最多一行是1024，你每次读进来一行就放到这个 line 里头，意思是这样，就是读到 line 里头。然后我们要做的事情是，每次读到那以后呢，再把这一行怎么样？读第一行，我就把第一行抄过来 ，make 一块空间放在这里，让第一行指过来，对不对？所以我们要做的事情，比方说我现在读第4行。假设第4行是读进来是 can， 好，所以我们现在做的事情是一次读一行进来，然后读进来以后呢，我不是说让这个 pointer 指到这里来，那你就完蛋，对不对？因为等一下要读进来要盖掉它了，所以刚刚指到了 can 就不见了，所以你势必要把这个读进来这一行，把它给抄到另外一个位置，抄过来。然后让这个指过来，好，那这个动作你需要几个？一个是你要 malloc，OK， 你要去 malloc 一块地方，那 malloc 这块地方多大，你就由它决定了。读进来这一个，这字串多长，我就 malloc 多大，然后再把这个东西给扣过去 ，OK。所以我们 fgetS 的使用就是它有3个参数。最后一个参数就是你这边那个 fd 这个档案 ，fgetS 对档案做读，所以你要先开档，开完档以后，你要透过 file 回圈来 fgetS。好，第一个这边参数就是画 line， 就是你要读进来的到哪一个，这个意思是你从这地方读进一行，这一行要存到这里头来，那你还要指定。我一行最大，因为你想想看，我这边如果宣告，比方说我这个地方宣告是100，那结果你读到一个 binary 档，你就可能读到一行是10000个 byte， 他可能找不到那个 new line， 一直读，这时候他就一直读。那所以你要给他一个最大多少，就是比方说我们宣告的是 max_line， 第二个参数就指定你。一行最多有几个资源？那 fgetS 的行为是这样，就是如果你现在读进来的那一行，就正在读的那一行已经大于那个你给的 max_line 的话，它就 truncate， 它就最多读到 max_line 那么多，后面那个东西就没有了。OK， 好，所以我每一次读一行，每处读一行是读到那里头。那我们读进来这一行要对它做动作，怎么做？我们也可以直接有一个方式叫做 strdup， 在 C 里头提供一个叫 strdup 这个函式。Strdup 的函式是把目前的你给它的这个字串复制一份 ，OK？ 那复制一份的意思就是，比方说你给它 can 让它复制。给它 line 让它复制，它就会找一个地方先 malloc， 然后把这东西抄过去，然后最后它回传什么东西？
回传就是那个新的那个地方。我刚刚讲过，它先 malloc 一块地方嘛，然后把你的东西复制过去，对不对？然后它回传就是那个你 malloc 那个位置再回传。那这个就相当于说可以省掉你刚刚原来做的那种，我们本来原来要做的事情是要这样，就是你可能 maybe 是像我现在有一个 integer idx 等于0指标，我从第0行开始。好，我那个一个做法是，比方说我 line idx 要等于，这边是 char star malloc str len line 加1。OK， 先做一个 malloc 的动作。好，那这边里头是从 char star， 然后这时候 line idx 就只到一个空的，这边这时候这是空的，一个阵列，一个 crate array 的一个空间 reserve 的。那这个大小足够来放你读进来的这一行的内容。所以有了这个以后，你后面就可以。那后面通常我们 malloc 的时候还会去 check 说 malloc 有没有成功。那我们先省掉。我们这边接下来要做的事情就是 str， 一旦 malloc 完了以后，我就